待已久的史莱姆第3季终于来临，利姆路与日向的大战一触即发。剧情从利姆路成为8星魔王后讲起，众人得知了利姆路成为魔王后，纷纷跪拜恭贺自己的主人成为魔王。由于暴风龙将魔王盛宴所发生的事偷偷泄密，导致迪亚波罗也提前赶了回来。作为报答，他将甜品全都送给暴风龙，只为能第一时间面见自己的主人。原来在利姆路奔赴魔王盛宴的同时，迪亚波罗也在押送之前入侵魔物国，导致紫苑等人险些丧命的法尔姆斯国王回国。经历过紫苑温柔的拷问后，3人如今都成了一副生不如死的样子。由于恢复魔法都对3人无效，迪亚波罗决定用自己的办法来治疗3人。首先被治好的是西方圣教会的大主教，当即对迪亚波罗俯首称臣。大魔法师拉赞在见识过原初之黑的可怕后，更加后悔做出攻打魔物国惹怒利姆路的这一决定。为了保住法尔姆斯王国，拉赞也甘愿从此成为迪亚波罗的仆人，只希望迪亚波罗能高抬贵手放过国王。看着国内最强的魔法师竟甘愿成为对方的仆人，国王终于明白法尔姆斯王国气数已尽，也决定从此听从迪亚波罗的吩咐。私が得たユニークスキル、落とすものがあれば、裏切りを防ぐことなどどうともありません。按照利姆路的计划，押送国王回去的目的是为了让尤姆篡位，再将法尔姆斯王国变成一个傀儡国，从而抵抗西方圣教会的压迫。等将国王送回国后，贵族们纷纷都对国王的这副模样感到恐惧。拉赞跟众人汇报了这次攻打魔物国的战报，法尔姆斯军全体败北，下落不明，并且在战斗中还不小心唤醒了沉睡的暴风龙。由于暴风龙的复活，导致了那片战场上的士兵和魔物全都消失。就在众人惊恐之际，作为王国最后的希望，尤姆闪亮登场，并表示自己与魔物之国的主人认识，这才救回了国王3人。再加上大主教的描述，将暴风龙有多可怕说多可怕，竟被利姆路独自将其收服，这更加巩固了贵族们对魔物之国的恐惧。但总有那么1、2个不知死活的无知之徒，试图质疑利姆路的实力，还将尤姆侮辱成是区区贱民，不配谈论国家大事，这让身后的迪亚波罗无比愤怒。就在他想直接将法尔姆斯王国变成死亡之地时，拉赞及时出手，一发冰冻魔法就将这个无知贵族冻成了冰块，这才熄灭了迪亚波罗的怒火。经过这一出闹剧后，贵族们总算意识到了对方是不好惹的存在，便同意尤姆作为代表与魔物国沟通交涉战后问题。看贵族们认可了尤姆的存在，迪亚波罗也不墨迹，利用完全恢复药水便将国王恢复成原来的样子，接着再宣读出利姆路的决定。これより1週間後、この地にて両国代表による和睦会議を行う。何時らに選択肢を与えるよう。選択肢1つ目、王が退位し戦争賠償を行うこと。2つ目、我が国の軍門撃大独国となること。3つ目、戦争の継続。看似3选1，实则只有一条路。在军队全军覆没的情况下，第3条继续战争的选择自然不可能选，而成为附属国的话，贵族们肯定也会全力反对。所以法尔姆斯王国只剩下退位赔偿这一条路走。为此，迪亚波罗特意提出了1万枚新金币的天价赔偿。要知道，如今全世界都未必有1万枚新金币，退位的国王肯定会成为贵族们问责的对象。为了与贵族们抗衡，国王只能选择寻求尤姆的帮助。届时，身为尤姆身后的靠山，利姆路便有名正言顺的理由去干涉法尔姆斯王国的内政，不用再担心西方圣教会师出有名针对魔物国。何かあったら報告を頼む。お任せくださいませ。我が王よ。身为史莱姆最新一话究竟有多高呢？当优树得知克雷曼被利姆路干掉，并且据点也被一锅端，便立刻有了报复心。クレイマンから全てを奪ったあのスライムに少しくらい仕返ししておこうと思うんだ。でも今しばらくおとなしくしようって。手は出さないけど口は出してもいいだろう。やるやる。また何か悪巧みだって。一つ仕掛けてみようと思う。另一边的日向回忆起曾经，他曾是景德晋江的弟子，可由于与晋江理想不同，选择离开。意外看见西方教会击杀魔物的强大实力，便选择加入西方圣教会。仅仅用了2年，便成为圣骑士长。然而随着地位的提升，他也看清了圣教会的本质。原来法皇与魔王罗伊是吸血鬼族兄弟，一直靠着神的名义控制人类。于是他打算为民除害。然而勉强击杀2人后，他也遭到重伤。可刚准备带着微小的正义抵御，卢米内斯却突然出现。原来魔王罗伊只是他的代理人，他才是真正的8星魔王，并且还是教会所谓的神。他不仅轻松救下了吸血鬼兄弟，更是直接说的日向哑口无言。正義とは何だろう。悪をくじくことか。仮にそうだとしてわらわの行いが悪かどうか、それを歪小な身で勝手に判断するとは何様じゃ。全ての自由意志を満足させる正義などない。それを行えると考える方が傲慢であろう。違うか。在治好日向后，他给日向1个星期再来挑战他。在成功突破7曜试炼后，日向终于对上卢米奈斯，然而却直接被抹杀。随后便加入卢米奈斯麾下，2人约定，只要卢米奈斯不成为人类的敌人，日向就是神之右手。而卢米奈斯的教诲确实很优秀，不仅不会剥削人类，更是让这个国家成为西方幸福感最强的地方。而就在吸血鬼弟弟被干掉的第2天，他也意识到有人想利用他来对付利姆路，或许恩师晋江根本就不是利姆路杀的。突然庆幸之前没干掉利姆路。从魔王盛宴回来后，卢米奈斯得知吸血鬼弟弟的死让他很伤心，可眼下并不是难过的时候，他需要思考怎么应对暴风龙与利姆路。日向竟不自量力的想挑战暴风龙，立刻就被卢米奈斯驳回了，那可不是他能对付的存在。毕竟他最清楚暴风龙的恐怖，他与暴风龙有着数不清的新仇旧恨，而吸血鬼族最引以为傲的都市夜蔷微宫就是被暴风龙毁灭。此时的日向想起利姆路说过的话，
或许自己是真的误会了他，不然就是有内奸。而卢米奈斯一想起利姆路想见到一个乌托邦，想必也需要与人类打交道，那么他也不能轻易与利姆路为敌。看来如今也只能静观其变了。而日向甚至在想要不要向利姆路谢罪。另一边的国王宣布给利姆路支付赔偿。起初贵族们还不太情愿，可突然间手下传来克雷曼被利姆路干掉并成为魔王的消息，所有人都傻眼了，也不得不听从国王的建议，而宣布将继承人为国王的弟弟。然而他表面上表示震惊，并悲伤地低下头，实际上是在压制那块跳上天的嘴角。こうして歴史ある大国ハルムスとズラテンペスト連邦国の間で終戦に関する協定が結ばれた。これによって建前上はハルムス王国もテンペストを国家として認めた形になったのだ。真不愧是开会之王，每天不是在开会就是在开会的路上。都第3集了，你还要开会？红丸带着一群人离开战场后，将剩下的事情都交给了可靠的白老头和猪头弟。另外3兽士的作用同样不小，虽然战斗胜利了，但后续的事情却变得更加棘手，甚至还有一些被米利姆屠杀的流民也得好好安置。数日后，迪亚波罗回来了，看着那一盒星币，萌王也是肯定了小黑的能力。而随着这份协议的签订，局势也会如迪亚波罗所预料的那样，到时候萌王和他的盟友们会继续支持尤姆，让他和其他贵族形成一种平衡。小黑又一次提出了要代替萌王出战的要求，不过被利姆鲁一口回绝。それは却下で。戦力は用意するから、お前が目立つのは避けておくように。承知しました。私は目立たぬよう裏方に徹しましょう。シオン、見破ろう見習えよ。そんな、私は常にリムル様の言いつけを守っております。次日3兽士也完成了自己的任务，返回了小镇，但这一次只回来了阿比尔斯两人，而可怜的法比欧被派去看管那些囚犯。萌王心中暗暗为他点了个赞。加维鲁将米利姆的来信交给了萌王，米利姆表示他很快就会带着几个女仆来这里，他想让萌王教他仆人真正的出路。红丸等人在向萌王报告任务时，说朱拉大森林附近也有一片山脉，那里就是长鼻族居住的地方。别看他们一副和蔼可亲的样子，可毕竟是好战的种族。萌王本来是打算自己去交谈的，但是红丸觉得魔王如此亲密亲密，可是会被人看不起的，所以主动请缨。お兄様、最近アルビスとの仲がよろしいようですが、まさか相引きしたいだけとか？ベニマルとアルビスが？どういうことかな、ベニマル君。誤解ですよ、リムル様。言うなよ、バカなことを言うな。ご安心を、リムル様。ベニマルがいなくてもリムル様には私がおります。何を言い出すんだお前は。アルビスの策にはまり、この国を去る気なのでしょう。おいシオン、どういう解釈をすればそんな話になるんだ。さすがにそれはないよ。そうだぞシオン、リムル様、俺を信じてくださるのですね。还好萌王是个穿越者，对自己的部下谈恋爱还是很宽容的。在听取了所有人的报告后，利姆鲁也意识到等待他的问题实在太多了，所以他干脆召开了一次会议。在会上，萌王宣布自己已经是新的魔王，他的部下们自然也跟着拍马屁。随后他宣布要将整个朱拉大森林纳入自己的统治范围，然而所有人都陷入了沉默。問題というほどではないのですが、川の向こう側はドライアドの影響下になかったはずです。リムル様が名士として認められていたのはあくまでもドライアドが築き上げた基盤のみ。川の向こうの連中からすれば新たな魔王の出現は頭の痛い問題ですよね。朱拉大森林中生活着许多小部落，利姆鲁还没有成为魔王的时候还好一些，但是朱拉大森林如今已经是他的领地，任何种族想要生活在这里都要经过他的同意。加维鲁说自己已经将成为魔王的事告诉了老爹，想必父亲应该很快就会带着他的子民来拜访他。リムル様ならば当然のことです。いや、聞いてないんだけど、シオン。しかし、リザードマンがわざわざ挨拶に来るってことは、もっと小さな部族の奴らもたくさん来そうだぞ。ってことは、そうか、そういうこと。思ったんだけどさ、いっそのこと大々的に宣伝してこの街をお披露目したらいいんじゃないか。バラバラに押しかけられるよりもまとめてきてもらった方が楽だろ。まだ街で受け入れられる人口には余裕がある。むしろ労働力が足りないくらいだ。それにさ、最近ずっと緊張の毎日だったし、たまには息抜きもしたいだろ。だからさ、みんなでお祭りしようぜって話したよ。どうせ俺のお披露目をしなきゃならないなら、ここは一つ盛大にやろうじゃないの。激动人心的时刻即将到来，日向终于准备要动身前往魔物之国，利姆路也做好了充分的准备迎接日向。就在不久前的干部大会上，科研部的贝斯塔联合矮人工匠一起创造出了自动魔法阵装置。考虑到魔物国空气中汇聚着极高浓度的魔素，自动魔法发动机可以吸收周围魔素达到冷冻效果，并且周围魔素浓度降低后，产生狂暴魔物的概率也会大大降低。各个国家将更容易来魔物国贸易往来。不仅如此，
通过更换发动机上的刻盘，还能快速的发动各种范围结界，大幅度提升魔物国的防御能力。平日里也只需巡逻时看看装置是否损坏，及时维修即可，简直是方便到爆的神器。暴风龙本以为有了这神器在，自己一直憋着的气场终于可以进行释放，但奈何他气场非凡，就算动用全部装置也没法承受这么庞大的气场。由于利姆路有暴食之王这个技能，所以体会不到憋着魔素不泄露的辛苦。他本想让暴风龙憋着别作妖，幸好迪亚波罗及时出面，向利姆路解释了暴风龙完美压制气场的难度，还用红丸也会漏气场来当反问教材，这才让利姆路明白到暴风龙的难处。故にそろそろどこかでドカーンと発散させたいのだよ。どこかでドカーンなどされてしまうと、その周辺が死の大地になってしまうな。やばい魔物が大量発生するとか、カリブディス級の化け物が生まれてしまうかもしれない。まさにカタストロフ。わかった、それについては考えておくから、もう少し我慢してくれ。よかろう。まだ我にも余裕があるが、なるべく早く頼むぞ。之后，迪亚波罗接着向利姆路汇报了法尔姆斯王国的情况，目前完全按照计划进行着。红丸也准备好了明面上和私底下的部队，时刻准备好迎接法尔姆斯王国的暴乱。但唯独有一点小意外，那就是大主教自从去了西方圣教会后便失去了联系，并且根据迪亚波罗独有技能诱惑者的感应，大主教也没有遭遇不测被人杀害，这让利姆路心里有种不安的违和感。结合上之前所发生的事，克雷曼视自己为眼中钉搞针对，法尔姆斯王国认为自己是阻碍，要将自己清除。日向基于遵守教义的立场，也想将自己消灭，这一切都太过于巧合，仿佛暗处有无数的幕后黑手在操控着。尽管对方藏得很深，但也不是完美，没留下任何痕迹。刚好迪亚波罗的一句话点醒了利姆路，他推测发动战争肯定要花费不少钱，或许是武器商人在暗中煽动着到处发起战争祸呢。于是利姆路安排迪亚波罗调查与法尔姆斯有生意往来的所有商人，出来就负责调查克莱曼的交易账本记录，过滤出可疑的人。红丸继续优化应援军的阵容，务必要做到发生任何情况都能完美应付。哥布林村长则负责筹备祭典事宜，猪头弟负责建造米利姆居住的城堡，白老负责辅助红丸筹备军队，加比鲁去帮科研部安装魔法装置，保安队长负责检查魔物国的一切安保问题，紫苑和蓝牙担任贴身护卫，暴风龙就老实点不捣乱就行。只有小老弟最惨，被利姆路叫散会后去办公室单独聊一聊。就这样安排完所有人后，干部会议也正式结束。与此同时，西方圣教会这边，日向也在召集手下开展一次针对利姆路的会议。来了，利姆路终于向日向发起了单挑邀请。然而这一切都是幕后黑手在从中作梗。就在不久前，日向召集众人开会，法皇直属禁卫团根本不把圣骑士放在眼里，但奈何日向比他们实力都强，所以只能屈居在日向的力量下听从指挥。根据水圣骑的汇报，魔物国的发展程度可谓是超乎想象，各处都透露着繁华的气息，并且人类和魔物也相处得十分融洽。但由于封印的洞窟禁止进入，所以他也无法确认暴風龍是否复活。報告は以上だ。ありがとう。となると、ベルドラが復活したというのはやはり間違い。陰徳は絶対に。接着众人一个个汇报了各自负责监控的国家，基本都一切正常，没任何大问题。只有法尔姆斯王国的新王在不停招收佣兵，还强制向平民征兵，大有内乱即将爆发的前兆。但奈何目前的情报并不能证明利姆路有在从中作梗。日向认为身为魔王，利姆路不可能没预料到这情况，可以说这一切肯定是在他的计划中。接着日向继续让禁卫团的古莲达继续去调查，看看东方商人是否和法尔姆斯王国内乱有关。听完众人汇报后，日向开始正式宣布卢米纳斯的神谕。暴風竜を御せるのが魔王リムルである。故に魔王リムルに手出しするのはまかりならぬ。这话一出，众人立马坐不住了，纷纷无法接受被魔物骑在头上的感觉，甚至还扬言利姆路根本不是西方圣教会的对手，应该趁早将其消灭以绝后患。但奈何日向已经下定了决心，面对禁卫团的指责，他全部都认，也要命令众人不许对利姆路出手，因为他一直觉得自己对不起利姆路，只是听了东方商人的谗言，说利姆路伪装成人类诓骗周遭的诸国，还是杀害恩师敬老师的凶手，便毫不迟疑，不听任何解释就对利姆路发起制裁。所以在宫，日向服从卢米纳斯的指令，不和利姆路作对。再次，他也想好好听下利姆路的话，再做打算。为了理解利姆路的想法，西方圣教会特意请出了法尔姆斯的大主教。就在大主教准备向众人汇报之前所发生的事实，没想到进来3位不速之客，来人正是当初考验日向的七曜其中3位。虽然日向用独有技能篡夺者学会了七曜的全部技能，但奈何七曜仗着身份地位一直在暗地处处妨碍他。有了七曜的加入，日向越发感到事情不太简单。果不其然，尽管大主教一切都按照真实所发生的事向众人汇报，但也引得禁卫团和圣骑士的人都十分恐慌，个个都推测利姆路已经觉醒成了像暗黑皇帝和米利姆那样的大魔王。接着七曜又提醒大主教将信息珠拿出来，在信息珠里有着利姆路传达给日向的话。这突如其来的操作让日向都没想到，他不明白利姆路为何特意挑这个时间点复仇，并且为何七曜会知道大主教带了信息珠前来，这一切都显得十分的不自然。但眼下既然是利姆路亲自点名，日向决定独自过去一趟会会对方。眼看日向中计，七曜也不装了，疯狂洗脑他去消灭利姆路，并且考虑到对方还有暴风龙这个帮手，七曜更是拿出了一把破龙圣剑出来，送给日向，美其名曰助其一臂之力。只有日向明白，七曜这是恨不得自己和暴风龙同归于尽，这样可以一口气除掉2个眼中钉。但表面上日向还是要感恩戴德的收下七曜赐予的宝剑。
次日，利姆路这边立马收到了探子汇报，日向正独自朝着魔物国出发，身后不远处还有4名圣骑士正在追随日向，这让利姆路摸不清日向的操作。要说谈判带圣骑士来又不太对，加上探子描述日向随身带了一把大剑，看着感觉并不是来谈判的，利姆路也只好认为日向这是来发起战争的。与此同时，迪亚波罗神情凝重赶来汇报，就在刚刚法尔姆斯王国的大主教死了。虽然死因不明，但推测是被人杀害的。同时，法尔姆斯王国流传出大主教遭到恶魔杀害的传闻，各国的圣骑士对此也纷纷展开行动，推测几天内就会和法尔姆斯亲王会合。この騒動、このタイミングで。针对利姆路的幕后黑手终于逐渐浮出水面，原来推动这一切的不仅有东方商人，还有掌控世界经济命脉的罗素家族，并且连禁卫团中的古莲达都是罗素一员。他们都忌惮日渐强盛的魔物国，担心会影响到自己的财路和势力，所以东方商人与罗素勾结，由东方商人负责解决碍事的日向，罗素则负责消灭法尔姆斯王国里杀害大主教的恶魔，然后成为法尔姆斯王国的实际掌控人。此时的他们都认为自己的后招一定能让计划完美实现，殊不知这次他们即将踢到最硬的钢板。与此同时，利姆路这边在得知日向与4名圣骑士朝魔物国赶来后，立马召集众人开会商议对策，并且由于大主教被杀，此时有超过3万人数的圣骑士正往法尔姆斯王国靠近，全是去消灭传闻中杀害大主教的恶魔，这让原本的内战计划有了很大的阻力。尽管迪亚波罗差点将事情搞砸，还被紫苑疯狂嘲讽，但利姆路还是想让迪亚波罗继续负责掌控法尔姆斯的计划。いいか、失敗した時はそれをどうやって挽回するかが大事なんだ。責任を取ってやめますじゃ誰でも簡単にできるだろ。そうですよ。あなたもリムル様にお仕えしているのだから、小さなことで落ち込んでいる場合ではありません。ま、そういうことだな。ではこのまま私が作戦を続行しても。当たり前だろ。この作戦はお前が最後まで全うしろ。それとも無理そうか。いえ、とんでもございません。リムル様より与えていただいた仕事、ぜひとも最後まで私にお任せください。よし、きっちりお面を返上してくれ。当然です。接着，朱菜传唤了之前克雷曼一战中收到的骷髅小弟阿德曼，因为他在生前担任西方圣教会的高位祭司。根据阿德曼的描述，神圣法皇国鲁贝利欧斯是信奉卢米纳斯神的宗教国家，法皇身为神的代言人，统治着名为法皇厅的组织。以前的西方圣教会只是法皇厅下级的其中一个组织而已。当时西方圣教会为了保护教徒免受魔物的侵害，组成了神圣骑士团维护教徒安全。之后，鲁贝利欧斯经常与其他国家发生摩擦，于是法皇又组建了直属禁卫团，他们力量异常强大，还有命令骑士团的权限。另一边，西方圣教会的次要行为却相反，不仅将西方圣教会内部彻底腐败，还设下圈套让阿德曼成为如今模样。直到日向出现，重新将骑士团打造成了最强存在，鲁贝利欧斯才获得禁卫团和骑士团2大战力，并且其中还有被称为10大圣人的仙人级存在。根据智慧之王的描述，仙人级人类实力约接近于魔王种，其中禁卫团有被称为3、5仙的3位圣人，再加上骑士团6大队长以及日向7人一起组成10大圣人。此时和日向一起往魔物国靠近的全是圣人。听到这，暴风龙以为终于轮到自己出场大秀一波了，结果利姆路3言2语就哄骗他老实待着，担任魔物国的最终防线。接着派出哥布塔的狼骑部队、哥布林绿色军团部队、红丸手下的红焰重部队100人，以及加比鲁率领的飞龙重部队去支援尤姆。正面战场全权交给迪亚波罗负责指挥。利姆路对他们只有一个要求，这场战斗不允许有无关人士牺牲，所以迪亚波罗决定只对污蔑自己杀大主教的犯人进行温柔提问。为了确保没人阵亡，红丸还特意安排白老去对付普通士兵。就在众人你一句我一句安排各项事宜时，苍蝇突然起身汇报，没想到在其他地方的100多名圣骑士突然也朝着魔物国前进。按照这个速度，将会在2周后与日向的部队差不多同时抵达魔物国。本着以和为贵的想法，利姆路决定自己去先和日向谈谈。100多名圣骑士就交给紫苑的紫克仲拖延时间，因为紫克仲自从上次死过一次后，现在学会了完全记忆和自我再生技能，普通实力根本无法将其消灭。要是情况不对暗藏高手的话，就由剩下的红焰重部队去支援紫克仲对付圣骑士。目前就只剩下跟随日向身后的4名圣人还没人对付。利姆路本打算让红丸和苍蝇各自一打而拖延时间，却没想到刚打瞌睡就有人来送枕头。兽王国的蛇女和狐女为了报答利姆路的恩情，特意前来助其一臂之力。この者たちなら信用できます。頼めるか。お任せを。そのお言葉に感謝を。最後に言っておく。もしも戦いになって戦況維持が難しいようなら、即座に相手の殲滅に移るように。優先すべきは仲間の命だ。そして自分が殺されたら意味がないと理解しろ。全員が今回も乗り切れることを期待する。以上。这少女怎么都想不到，自己明明被召唤到了异世界，居然在这里看到了拉面和煎饺。日向因为七曜大师在后面挑拨，以为利姆路要和他1v1单挑，于是日向为了道歉独自踏上了旅途。可手下们怎么放心？通过抽签，还是有4人选择跟随。他们先到了布鲁姆特王国，这里本是一个小国，但因为和魔国联邦的贸易，现在也非常富饶，百姓的脸上都洋溢着笑容。这时他们准备找一个饭店，路边一个奇怪的招牌吸引了他们，这居然是拉面店。作为穿越者的日向毫不犹豫地走进去，里面的拉面和地球上一样，还有一次性筷子，味道也是完全复刻。而且不光是拉面，居然还有煎饺。你知道这对穿越到异世界的日向来说是多么幸福的事情吗？平时那个不苟言笑的日向，居然会为了一个饺子和同伴争夺。
他们还想点地走，但已经没有了。原来这是魔王利姆路亲自批发给他们的星品，数量有限。日向一口喝完，看着碗底的史莱姆，他知道这都是利姆路的凶活。之后他们踏上了前往魔国联邦的道路，这里已经是朱拉大森林了。可宽敞整洁的道路还以为回到了法皇国的王都，而这里明明是魔物的森林，可却没看到半点魔物，就连魔速都很低。日向一眼就看出了是封魔结界的功劳，但要释放这么大的结界也是大手笔啊。这时他们发现了2个哥布林，他们穿着制服，日向让他们不要轻举妄动，他们是负责维护秩序。看到几人师生面孔，告诉了他们一些注意事项。这里每10公里都有饮水区，可以在那里露营，每20公里都有派出所，在周围落脚很安全，每40公里还有旅店。他们还提醒不要破坏路上发光的石板，因为那是负责结界的。越走日向越是惊讶，这和露营根本没区别。他们还在拼命保护人类远离魔物的威胁，没想到一个魔物比他们想的更加周到，这不得不让他们佩服。利姆路是一个有才能的君主，他说的想要和人类和平生存应该不是谎话，所以日向也准备全心全意的道歉。可这一切哪有这么顺利？在日向走后，西奥大师就打起了歪主意，他称日向已经背叛了他们，选择和利姆路结盟，并将这事告诉给了崇拜日向的雷纳德。雷纳德当然不相信，于是在七奥大师的挑拨下，他以为日向被利姆路控制，于是在七奥大师的建议下，带兵准备讨伐利姆路。他们悄悄潜入了魔国联邦，但这一切都被利姆路监视。就在他们准备行动时，紫苑带着紫克众出现，他们一开战就被苍蝇赶灭。利姆路以为日向还是选择了战斗，所以他也准备面对。这时赶路的日向收到了法皇国内的通讯，原来法皇国的3、5仙参与了法尔姆斯王国的内战。他还想提醒日向小心七奥大师，可话还没说完就被利姆路中断了通讯。这时日向也感受到了雷纳德的气息，大家都赶往了战场。作为日向亲手调教的圣骑士，他们的实力当然不弱，可和他们对战的是紫苑率领的紫克众。作为利姆鲁的亲卫队，由死而复生的百名魔物组成，持有不死性，全员实力为 C， 而且还在成长。紫克众战斗毫不畏惧，以伤换伤，而他们的武器都涂上了强效的安眠药。就这样，圣骑士们都被一个个的绑了起来。当利姆路等人赶到时，紫苑已经决定收稳了。武器って相手を無力化できるなら遠慮する必要はないか。しかし凄まじい戦闘能力ですわ。この国にはまだあれほどの者たちがいたのですね。ああ、あれは厄介だぜ。俺でも手こずりそうだ。这时日向等人也看到，他看到了利姆路，还有他身边的妖鬼。他提醒大家小心，这些都是特级的危险存在。之后日向对上了利姆路，思ったより早かったな。生成为史莱姆最新一集有多炸裂，开了那么久的会，终于来到了高潮。由于日向受到了七奥大师的误导，前往了魔国联邦。法皇马上将这事告诉给了魔王瓦伦丁。这时的他正和英雄克罗耶的身体在一起，看到他们可能失去日向，他也不能再什么事情都不做。魔国联邦这边，他们带的圣骑士都被紫克众们一一解决，只剩下雷纳德几人了。紫苑做了自我介绍，作为利姆路的第一秘书，他给了几人2个选择，要么投降，要么死。几人根本没有理会，快速跑到了紫苑的四周，在他的身边布置了圣净化结界。当这个结界不响，所有人都认为胜券在握。利姆路看着一切，却并没有为紫苑担心。他询问日向，这就是他的答复吗？带人入侵他的魔国联邦，他现在可不会天真到让他们先下手为强。日向也想解释，他也不知道自己的副官为什么会带兵来到这里，但这种话利姆路怎么会相信？毕竟他们还杀了大主教。日向也是才知道这个消息，他隐约好像明白了什么，但现在说什么都晚了。2人之间少不了一战，但在此之前，红丸等人也找上了他们的对手，绝对不可能让他们干扰到利姆路。红丸等人已经进化成了妖鬼，他们以为紫苑也是，可惜他们猜错了。紫苑的进化方向有所不同，他现在是恶鬼，所以别看他平时对利姆路笑嘻嘻的，他的脾气可没有多好。几人当然不可能因为紫苑的3言2语投降，果断发动攻击。他们的攻击被紫苑直接打飞，反而伤到了自己，这让雷纳德一头雾水。灵子圣炮能分解魔素，别说被反弹了，普通的魔物都是被一击必杀才对。利姆路这边，日向和他正式交手，虽然2人离上次战斗还没有多久，但日向却能感觉到利姆路的变化。这一次他的天赋技能篡夺者已经对利姆路没用了，这就说明他和瓦伦丁是一个层次的人。日向丢掉了七奥大师送的武器，他要以最强形态来回应利姆路1v1的气。日向的身上出现了一套华丽的铠甲，根据智慧之王的分析，是对魔特化的圣属性武具。武器也不是凡品，是超越特质级达到了传说级的武器。这武器比利姆路用的还好，看来结束后得让黑兵卫帮他专门锻造一把。只见利姆路给长剑附上了飞檐，战斗一触即发。紫苑这边，他放下了刚力丸。其实利姆路希望他尽可能不要夺走他们的性命，于是紫苑有个提议，可他话还没说完就被红毛打断。人の話を聞かぬ耳など必要あるまい。狙って耳を研いだというのか。看到紫苑的实力，雷纳德让他说说他的提议，其实也很简单，他让雷纳德使用最强的招式，如果他接下了对面就投降。红毛直接同意了，让所有人把能量集合到他的身上。食らえインフェルノフレイム。
善意をくじくにはこうするのが手っ取り早かろう。最强的一招就这么轻而易举的化解，可红毛还不想投降，他以为仗着结界能慢慢磨死紫苑，可没想到他们的最大依仗却被紫苑轻松破解。这是紫苑的独特能力料理，可以强制改变饭，连紫苑做的饭菜都能变好吃。那这种结界也没什么大不了。绝望的他们同意投降，接着就是等待利姆路和日向分出胜负。雷纳德终于发现了不对劲，西奥大师不是说日向被利姆路控制了吗？那两人为什么会战斗？紫苑被他莫名其妙的问题问傻。不是你们先带兵入侵魔国联邦吗？雷纳德这才知道自己被当枪使，是他引发了这场战争。他想让日向停手，可战斗中的日向根本听不到，两人都使出了全力，不断攻击的日向让利姆路感受到了压力，让智慧之王想想办法。未来攻撃予測を習得しました。在智慧之王的帮助下，利姆路已经看透了日向的攻击，看到自己这边的人全部战败。日向准备使用最强的一招决一胜负，他事先提醒了利姆路这招的危险。智慧之王也没有感受到杀意，利姆路同意了。他表示结束后两人的恩怨就此结束，他们也不要再对这个国家出手。这本来就是日向希望的，要不是利姆路提出1v1单挑，他也不会这样。这下轮到利姆路懵逼了，自己是说了1v1单挑，但他后面还有一句话，那就是希望通过对话解决。但现在已经不是思考的时候，日向的攻击已经到了面前。メルトスラッシュ。防御不能、回避不能。アルティメットスキルベルゼビュートを犠牲にして相殺する策を進言します。迷ってる場合じゃないな。烟雾散尽，利姆路还站在场上，但他也立即坐下。就在两人准备和谈时，日向之前丢掉的武器却开始动了，强大的魔力爆发。为了保护利姆路，日向冲了上来。人类当成区区高阶魔将的迪亚波罗实力到底有多恐怖？不仅对自然影响有着近乎免疫的抗性，杂鱼更是连其所释放的魔王霸气都无法承受，就连实力只比日向弱一点的3-5仙，在迪亚波罗面前也犹如玩具一般，造不成一丝伤害。牛逼！就在不久前，东方商人根据现有的情报，预感到迪亚波罗是个不好惹的存在，于是决定先溜一步，只留下一群雇佣而来的恶魔猎人，帮助法尔姆斯王国新王二傻对抗魔物国。有了3-5仙和恶魔猎人的助阵，还听闻日向去消灭利姆路了，二傻瞬间觉得自己底气十足，直接诬陷救王大傻串通尤姆私吞了战败赔偿金，打算以此为由顺势消灭掉尤姆和大傻。见状，萨雷也派出左右手大块头加入先锋部队中，为的就是对付杀死大主教的恶魔。因为他听闻对方已经作为援军去到尤姆身边了。然而就在大部队刚出发没一会，没想到迪亚波罗已经迫不及待了，想来教训一下这群让自己在利姆路大人面前出丑的杂鱼们。当他直接出现在二傻面前，注意到一旁有各国记者围观时，迪亚波罗还贴心的给记者们上了一层防护罩，防止待会有什么误伤到这群记者们。然后温馨劝告二傻立刻收兵和尤姆和解，不然就会感受什么叫绝望。但此时二傻有着3-5仙壮胆，根本不怕眼前这个高阶魔将，不仅诬告迪亚波罗勾结大傻想索取双倍赔偿款，还勇气可嘉的连同利姆路也一并嘲讽了一番。接着又拿出信息球让记者们看，信息球里面只有大主教求饶被杀的画面。二傻一口就咬定是迪亚波罗潜入西方圣教会杀死了大主教，为的就是担心大主教不怕恶魔的恐惧会说出真相。这套说辞把迪亚波罗都尬住了，他本以为二傻只是自己傻，但没想到能把别人也当傻子。为了推翻二傻的说辞，迪亚波罗打算测试一下，到底是不是真有人能克服对自己的恐惧，还温馨的给在场杂鱼们一个小忠告。私は今まで一度も敗北したことはありません。リムル様を足ざまに罵ったこと、覚悟しなさい。吓得二傻立马召出周围的惡魔猎人。此時惡魔猎人们也以为眼前的只是区区一个高阶魔将，根本不把迪亚波罗放在眼里。但迪亚波罗也不在乎这些嘲讽，只是淡定的让恶魔猎人们准备好，就告诉自己一声：ペパメ、その傲慢をあの世で食いるがいい。メセよ、サンダーボルト！どうだ、魔法介在しない自然のイカズチを味わった気分は。肉体を壊してしまえば、もう貴様には何もできます。然而有烟必定是无伤，这招落雷根本伤不到迪亚波罗分毫。像他这样抗性拉满的存在，落雷连挠痒都称不上。戏耍完这群恶魔猎人后，迪亚波罗开始测试起在场所有人，直接一招魔王霸气将士兵连同二傻全都吓晕。不少恶魔猎人也不停地跪地求饶，只有保护罩外的记者们不受影响，还以为迪亚波罗什么都没干。保护罩内此时已经几乎全军覆没，撑住魔王霸气的只有眼前的恶魔猎人，还有身后的3-5仙两人。虽然说已经放海只用了1成实力，但能挺住魔王霸气，迪亚波罗还是决定奖励一下他们。于是淡定地和他们讲解起恶魔的进化方式，不仅同赤红那解释恶魔成为魔王的方法，还贴心地提了下猎人出生地东方纯白的事情。这一番话下来，恶魔猎人再傻也猜到了个大概，眼前的恶魔竟能直呼原初们的名讳，那肯定也是和他们同样的存在。おや、せっかく試験に合格したのですから、ぜひとも楽しんでください。お許しを、私は金で雇われただけなのです。どうか命だけは。ならば下がっているがいい。邪魔者ども片付け。はい。但仅凭几句话还是不足以让3-5仙恐惧。萨雷此时依旧觉得不是对手太强，只是这群恶魔猎人太菜而已。被任命守护卢米奈斯神的他们和这群菜鸟是不可相提并论的。他不懂，只是说了几句什么赤红纯白的废话，有什么好惧怕的？所以萨雷决定用实力来让迪亚波罗说出真实面目。看对方这么努力，迪亚波罗也不装摊牌了。
承认自己不是杂鱼口中所说的高阶魔将，而是进化后的恶魔大公。这下萨雷终于意识到自己踢到钢板，毕竟恶魔大公可是比一般魔王更强的存在，更别说是被赐予了名字的恶魔大公。此时身后不明真相的古莲达还以为萨雷怂了，直接一把短剑就刺向了迪亚波罗的左肩。殊不知迪亚波罗不仅抗性拉满，更是免疫一切的物理攻击。やるしかないか。ユニーク武器のデモンスレイヤーだぞ。グレンダ、時間を稼げ。その間に僕が神聖魔法で。おい、グレンダ。お仲間の女性ならあちらですよ。グレンダ！没想到还有如此靠谱的队友，事已至此，萨雷只能希望大块头能尽早回来，一起讨伐眼前的恶魔大公。殊不知此刻大块头这边也遇到了麻烦，不仅有蓝牙拦住了去路，不远处还有龙人和哥布林混合的援军。于是大块头决定自己去单挑蓝牙，让二傻大军去对付敌方援军。结果蓝牙根本不管大块头，一个劲的在军队里冲来冲去，没点敏捷属性的大块头根本追不上蓝牙的速度，只能眼睁睁看着蓝牙偷袭。好不容易才等到蓝牙对自己出手，大块头立马觉得自己又醒了。此时哥布塔他们也即将抵达战场，结果等他闪亮登场时，却看到了奇怪的一幕。だがこの者ももっと遊びたいのではないか。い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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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それはないっすよ。そうですぞ。もうその辺でやめないとリムル様に怒られますぞ。それはまずい。面对这种连3、5仙都被当成玩具一样的怪物，剩余部队立马被吓得头都不回的撤退。此时萨雷深知靠自己根本打不赢对手，一心只盼望着大块头能早点回来，但他又看不惯迪亚波罗那傲慢的态度，立马又将圣属性魔法附加到剑上，想着就算打不死，起码也稍微能蹭伤一下对手。结果迪亚波罗早已看穿了一切，在发动的瞬间就解读了其架构并加以分解，直接无效化了萨雷的附加魔法。尽管萨雷还是非常的不甘心，但奈何实力的差距摆在眼前，就算再战100回合，他也是伤不到对方分毫。此时他终于明白，迪亚波罗要是真想杀自己，分分钟就能秒杀，但却没有这么干。所以比魔王更强的怪物根本没必要去特意杀害大主教，也就是说这个恶魔不是真正的犯人。再回想起这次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日向明明不打算有所牵扯，却还是被牵扯进来。萨雷瞬间意识到七奥才是真凶。就在这时，七奥其中3人突然出现，一边让萨雷继续压制迪亚波罗，一边蓄力大招美其名曰准备用魔法收拾他。结果魔法蓄力完反手就转向记者们，直接朝着他们来上一发超大范围火焰魔法。与此同时，利姆路这边，日向刚为他挡下了这致命一击，眼看情况危机，日向连给自己治疗的力量都没了，利姆路立马拿出完全恢复药水洒向日向，但奈何日向对魔法有着极高的抗性，会自动分解魔素无效其影响，恢复药水对其完全没有作用。唯一能治疗日向的只有神圣魔法，然而会神圣治疗魔法的水圣人突然被控制，连同其他的圣人也全被魔法束缚。魔王リムルがお初にお目にかかります。我らは七葉の老子と申す者。こたびは命令違反を行った日向坂口を始末しに参りました。萌王怎么都不会想到，如果没有辅助系统提醒的話，恐怕他连七曜大师的一个技能都接不下。アルティメットスキルベルゼビュートを再起動します。而在七曜大师刚亲临战场时，萌王为了及时救治日向，本不想继续战斗，但七曜把日向说成是背叛者，不得不一起铲除。然而早已意识到这场战争都是七曜捣鬼的黄毛刚要揭发己，却是突然间被身旁的好友给捅了。这时系统给萌王提示，红毛身上的能量波动和刚刚屠龙剑的能量波动很是类似。不等萌王让紫苑揭开他的伪装，红毛就直接表露了自己的身份。与此同时，迪亚波罗也是给萌王发来远程通信，告知他杀害大教主雷西姆的正是七曜等人，然后以此为借口借机发动教会与坦派斯特的战争。听到这个消息的萌王依旧是让迪亚波罗小心一些，只要掌握充足的证据，那么拿掉七曜之后，教会也不会再有任何说辞。对此，迪亚波罗这边完全是不用担心，七曜对战地记者的攻击并没有打破迪亚波罗布下的防护罩，这让战地记者都间接的站到了迪亚波罗这边，势必要将七曜的罪行公之于众。同时被救下的白毛也终于明白，自己也是被人利用的对象。不过七曜被揭发之后并不担心，只要达了在场的所有人，那么事后也就不再有知情。然而这3人布置下引以为傲的结界，却是被紫苑轻松破解，而紫苑使用的正是改写现象的除尸能力。此时系统再次给萌王弹出提示，紫苑这项能力很可能会对萌王产生威胁，这让萌王不敢置信。有朝一日紫苑竟能和自己比肩，而七曜布置下的压制结界在被彻底破坏之时，3人合体释放了足以达到萌王的圣级魔法。眼见对方大招都要呼在脸上了，萌王却是想不出任何对策。此时系统再次提示，并直接启动了暴食之王技能。在对方技能被消除后，萌王有些懵逼，因为刚刚抵消日向攻击的正是暴食之王，他以为这个技能已经无法再次发动，却没想到系统提前做了备份。而七曜在被抵消了一个技能后，又是释放了更具有破坏力的3重灵子崩坏。被动挨打的萌王认为这次的攻击暴食之王根本抵挡不住，但系统却是给了他另一个选项，契约之王的绝对防御。这时萌王才想起来，这个技能正是之前整合技能时系统随意给起的技能名字。这一刻看来萌王成长速度太快了，缺少实战经验的他如果没有辅助系统提示，恐怕早就打在了日向的手中。而七曜这次攻击再次被抵消后，七曜是彻底绷不住了，就在准备跑路时，身后却是突然出现一道传送门，出来的正是他们的老大卢米纳斯。魔王リムルよ、迷惑をかけたようじゃな。
相对于主拐的萌王，迪亚波罗这边完全是凭一己之力单方面碾压，不仅是扭转了战地记者对萌王的偏见，同时还威胁新王爱德华将王位让给了尤姆，甚至面对七曜合体释放的圣三位灵崩阵都没有损坏到一角。緩やかに滅びゆく世界の中で何もできぬ絶望を知れ。発動ディスペアタイム。なんだこれは。魔法が消えた。バカな。自分たちの愚かさを深淵の底で悔やむがいい。不等七曜反应过来，三人就被挤压在了狭小的空间中，彻底变成了一团飞灰。而萌王这边，卢米内斯亲临现场后直接复活了日向，这让萌王感觉到不可思议。身为魔族的魔王竟能使用神圣的魔法，而日向是在学校典礼这天莫名穿越到的异世界。在看到突然出现的劫匪时，日向并没有感觉到慌张，因为原本的生活就是一团糟。父亲因为公司倒闭直接跳海了，只剩下他们母女俩独自生活。相对于竞争激烈的现实来说，异世界中摆在明面上的肉弱强食却是更为简单。同样穿越后的日向也不会再让自己成为被生活夺走一切的人。也就在这时，日向靠着意志力成功解锁了篡夺者技能，可以直接剽窃别人技能为己所用。随后又是通过冷静的分析获得数学家技能，可以更快捷的分析对方的攻击轨迹。也就在处理完几个劫匪后，日向也是这个时候遇到的人生导师静小姐。从以上就能看出，为何萌王拥有顶尖战力却还是打不过日向。别人都是天赋加努力，而萌王全是被系统追着喂饭。最后七曜因为瞒着卢米纳斯偷偷搞事情，三人直接被当场处决。而最后一个七曜还在纳闷同伴为何失去联系时，他就被日向的狂热粉直接给秒了。然而此次事情却还没有彻底完结，七曜只不过是罗素一族控制的傀儡。格兰贝尔在失败后，他的孙女贪婪的玛丽安贝尔则是要继续下场。在这之后，被萌王忽悠成为最终防卫线的暴风龙还没等到出场表现呢，战争就早已草草的完结了。不过头脑简单的他看到卢米纳斯后直接点破了对方的身份，并表示这次自己指定不会记错他的名字，这让圣骑士万万没想到自己侍奉的神明竟然是魔王的身份。被揭穿的卢米纳斯直接就给暴风龙一顿痛殴，从白天一直打到傍晚。可怜的暴风龙不仅没吃到经费不说，反而是成为了卢米纳斯的发泄工具。本生成为史莱姆的最大头目终于现身，而大家绝对想不到，一直在背后使坏的正是同为穿越者的神乐版优术。当魔王瓦伦丁现身将七曜大师击杀后，大家重新回到了谈判桌上。他们先将事情的经过捋了一下。最开始他们得知魔物国家的消息，法皇国当然不会允许。这时候大主教又提出了请求，于是他们派出了圣骑士。而日向听说利姆路杀死了景泽静江，让他更加无法原谅利姆路的人。现在回想起来才发现自己是被人利用。他说了消息是从东方商人那里获悉，小丑克雷曼也和东方商人有出入，这下大家就有头绪了。那时候的利姆路正在应古拉西亚王国，时间差打的是相当好。一想到当时发生的事情，利姆路的怒火就止不住，威压也下意识地散发了出来。当时法尔姆斯王国想要夺取魔国联邦，而小丑克雷曼想要成为真正的魔王，所以在东方商人的牵线下，两边一拍即合。虽然推测出了事情大概，可克雷曼口中的那位大人，大家还是没有头绪。利姆路认为会不会是七曜大师？瓦伦丁当然不相信，但雷伊却说有可能。原来他们一直都想得到瓦伦丁的宠爱，也就是爱之吻，而上一次的爱之吻已经是上百年前了。人类的寿命不过100年。正是这个仪式提供的精气，才让他们活了这么久。而他们这种行为也很好理解，就是想除掉得到瓦伦丁宠爱的日向，重新成为瓦伦丁身边的红人。这时利姆路想到，他们才击杀了6名七曜大师，应该还有一位。日向让他们不用担心，最后一位也被日向的崇拜者击杀，但没人知道那人其实没有死。他的名字叫格兰贝尔，年轻时是光之勇者，曾经还和瓦伦丁交过手。既然七曜大师就是幕后黑手，那利姆路就安心了，因为他一出城就被日向找到，让他还以为一切的黑手都是神乐版优术。但日向听后却表示有这种可能，让利姆路不要放松警惕。正是因为日向的提醒，让利姆路多了一个心眼，让红丸告诉所有人要多加注意。接着是下午茶时间，今天的点心是司康饼和炸薯条。交换完情报后，大家准备聊聊日后国与国的关系。利姆路表示已经同意了他们的道歉，而瓦伦丁也表示愿意和魔国联邦缔结100年邦交，这让几人有点困惑。法皇国的教义是和魔物为敌，但瓦伦丁就是他们的神，他们的教义只是以前的统治者想的规则，根本束缚不了瓦伦丁。他只要让自己的百姓过得幸福就行，对他来说重要的不是教育，而是信仰本身。只要他们还信仰他们的神，他们就依然可以使用神圣魔法。私も賛成です。ソエ様はとても紳士的でした。利姆路也让了一步，为了不让他们的威望动摇，他表示和日向的战斗用平局宣布，这其实是对魔王身份的一种侮辱。加上利姆路才成为魔王，可能会遭到其他势力的轻视，利姆路才不在意。他问了问红丸魔国联邦周围还有没有其他可能介入的势力。ありません。仮にそんな愚か者がいたならば、俺がひねり潰してみせますわ。すごい自信ね。利姆路会在城里建立他们的教堂，而他们也会派人留守。这场会议就这么愉快的结束。临走时，利姆路将之前吞掉的武器给了他，而且还进行了改造。就在他们要离开时，利姆路想要客气一下，问他们要不要今晚就在这里居住。日向可没有半点客气，直接询问今天的晚餐。瓦伦丁也对温泉很感兴趣，今天的晚餐是寿喜烧。利姆路和瓦伦丁都在大口大口喝酒。之前利姆路因为有毒抗性怎么都喝不醉，而他从瓦伦丁口中得到了暂时压制毒抗性的方法，这下终于可以喝醉了。日向看着碗里的大米和寿喜烧，完全想不到利姆路做到这些只花了2年，但利姆路还不满足。他认为现在的物流太慢，消息传送也不方便，而且娱乐活动也太少了。
要知道，在这个苛刻的世界，普通人就连活着都很困难的。但利姆路不怕，因为喝醉的缘故，利姆路直接将魔国联邦的机密说了出来。他要暗中统治法尔姆斯王国，让人类社会认识到他们魔国联邦的存在。接着就是大力发展交通，而通讯利姆路也找到了解决办法。通讯球只有会魔力的人才能使用，而利姆路的年钢丝可以直接传递意念，只要好好利用，或许就能在各个国家或村庄铺设出网络。看着利姆路不断说着机密，红丸等人一脸无语。最后还是日向提醒利姆路，这才解除了不抗性的压制。利姆路想发展城市是好的，但他们却说了一件事，那就是城市发展到一定程度就会遭到天使的攻击。利姆路还是第一次听说，但只要他们动手，利姆路肯定不会让他们肆意妄为的。之后神圣法王国承认了矮人王国，认为他们是人类的朋友，并且宣布与魔国联邦建交，缔结100年和平条约。自由本部人小丑克雷曼口里的那位大人，正是神乐版优树。他本想利用日向除掉利姆路，但现在失败了。他准备先稳一段时间。利姆路是怎么也没想过，自己都成了魔王，还会被当成女人。不仅如此，对方还打算把他抓走。嘿嘿嘿，原来坦佩斯特开国祭典的举行日期正式敲定，干部们全都忙得不可开交。经过加维鲁和佩斯塔持续改良至今的回复药，他们决定在祭典上进行展览，借此招募人才一起研究，还要跟黑兵卫较量一番。毕竟黑兵卫也打算展出得意之作。双方相约比赛，看谁的客流量多。随后利姆路察觉身后被人偷窥，紫苑正一脸坏笑，他要利姆路好好期待他的企划，却让利姆路生出一股不祥的预感。除此之外，暴风龙也不甘寂寞，他要用自己的龙之吐息开一间铁板烧店。ひとまず忘れよう。朱菜突然有事想拜托利姆路，他想让利姆路带自己去一趟英格拉西亚王国，只因这里有同样是转生者的糕点师吉田。利姆路邀请他加盟坦佩斯特，但吉田在这里受过不少人的照顾，帮忙可以搬店不行。见朱菜诚信邀请，吉田脸红，美人计也不行，除非他们能做出令自己满意的料理。利姆路自信让朱菜给他一点颜色瞧瞧。随后朱菜端上做好的鸡蛋卷，吉田被彻底征服，马上就办。见大家都这么努力，利姆路也想做点什么。此时布尔蒙王国内有垃圾贵族找摩麦尔借钱开奴隶店，而且还是长耳族奴隶。然而想抓享有市民权的长耳族根本不可能，这代表眼前这人抓的是隐居森林里的人，那样的话他身后肯定有不好惹的犯罪组织撑腰。摩麦尔不想掺和此事。此时利姆路突然闯入，打断了两人谈话，还发现了墙上挂着自己的壁画。垃圾贵族被打扰谈话很不爽，看利姆路脸蛋不错，还以为是小姑娘，因此愿意私下教他什么是礼仪。这下摩麦尔实在不能忍，不过是个垃圾贵族，竟然敢招惹他的救命恩人。摩麦尔趁机与垃圾贵族完成切割，今后不再与他这种和犯罪组织联手的败类来往。而利姆路此次前来时又有工作想拜托他处理，虽然每次他的工作很有趣，但准备起来都很累人。利姆路想把之前说的素食店展开计划先在坦佩斯特开间试营店。摩麦尔表示自那之后他已经培育了很多专业人手。利姆路满意，这次就推出汉堡、薯条和果汁。虽然光是靠秘制酱汁腌制的烧烤肉串就能招揽不少客人，要是在同时推出饭团，销售额肯定能向上攀升。由于想开至少20家店铺，他又认为培育人员是必要开销，所以人手方面绰绰有余。利姆路见状需要5个手艺最好的人，只因他有个叫维鲁德拉的朋友，之前慷慨激昂说要开铁板烧店，利姆路不放心他一个人管店，所以需要5个手艺最好的人帮忙。摩麦尔压力拉满，他有点担心那5个人的人身安全。利姆路让他放心，要是那家伙敢耍任性，一定会好好教训他的。但摩麦尔还是担心大家可能因为害怕无法工作，再怎么说对方也是天灾级的存在，为了避免暴露身份，最好是用个假名什么的。利姆路觉得这个点子好，要是维鲁德拉有意见，大不了就说有意见拉倒。他还答应会支付这5人特别奖金。摩麦尔内心在狂跳，虽然听说暴风龙封印解除了，但没想到还会有和他打交道的一天。但是如果没有利姆路的话，他早死了。既然能被利姆路赏识，他唯有尽全力去努力完成才行。利姆路想找个能当国内主打项目的东西，他希望把城镇打造成疗养圣地。虽然温泉旅馆已经准备好了，也有能接待贵族的旅馆，但娱乐设施还是太少了。虽然对这个世界来说，既有美食又能放松的空间，作为疗养圣地已经无可挑剔，但利姆路却觉得还不够。他希望找些能更让大家享受的项目，就好比有导游带大家安全观光揪拉大森林，在河边举办钓鱼大赛，亦或是打猎之类的，设备全都采用租借制，让游客玩个爽。这肯定能吸引那些闲得发慌的贵族的兴趣，对平民来说也是能放松的活动。除此之外，他还在想有没有能让大家同乐的点子。他希望这次招待的客人能成为回头客，为此必须准备各种企划。在英格拉西亚剧场表演就很受欢迎，歌剧、戏剧更是天天上演，还有竞技场举行的武斗大会。利姆路听说了有个叫勇者正信的人很受欢迎，对方是武斗大会的霸主，就连摩麦尔也是他的铁粉。利姆路觉得很不错，他打算盖一间歌剧院，说不定会出现立志成为剧作家的人，并且也要自己举办武斗大会，因此需要摩麦尔帮忙安排。竞技场的事情他会解决，摩麦尔需要先调查举办大会需要什么，毕竟人不可貌相。利姆路好歹是魔王，只是把需要的东西找齐并不困难。如果这个计划交给他的话，这种扬名的机会不会再有第二次。并且虽然这次的目的是邀请各国重要人士，但要是一般大众参加不了就没钱可赚，因此他打算打造一座能容纳5万人的圆形竞技场。摩麦尔瞠目结舌，毕竟英格拉西亚的竞技场也只能容纳1万人，他想准备让人可以站着看的免费区域，接着带有钱人去座位区域和收入场费。至于花钱不手软的贵族，则有相应的贵宾席，毕竟这种活动就是要人多才有意思。一大群人站着观战时，如果能优雅的坐在位子上看，坐票和贵宾席才能体现价值。如果人流规模达到数万，还能带动周边产业发展，更能为坦佩斯特的料理和温泉做宣传，就没有必要光靠竞技场創造利潤。さすがは旦那、最初から全て計算づくでしたか。まあ当然そうだと思う。さっき思いついたんだけど。摩麦尔的工作就是要打造让大家会想一来再来的演出，哪怕这次武斗大会没有收益，只要大家还想再来就算成功。こういうことはプロがやった方がいいだろ。まさか自信がないのかな。これはリムルの旦那もお人が悪い。だよね。夜マイルくんなら余裕だよね。当然分かっているんだろうね。
ご安心を。このミョルマイル、金勘定は得意分野にございます。きっと旦那にご満足いただける結果を出してご覧に入れますとも。そうだろうとも、やはり君に任せるのが正解のようだ。摩麦尔商人之魂爆发，既然如此，回复药也有了新的宣传渠道。不管伤势多重，只要没死就能治好，那样战士们也能上演更精彩的决斗。就算受伤，下一场也能满状态出场，就是最好的宣传效果。利姆路吃惊这点他都没想到。还有贩卖坦佩斯特特制武器和防具给冒险者，没有活动时也能出借场地作为初学者的训练场，甚至提供专业教官还能收费。摩麦尔有预感这将是大赚一笔的好机会，并且利姆路发出邀请，如果他不嫌弃的话，事后可以给他做事，什么职位都无所谓。他希望摩麦尔能成为坦佩斯特商业部的一把手。摩麦尔见状毫不犹豫便答应加入利姆路麾下。大げさだな、ミョルマイル君。为了准备盛大的开国祭典，萌王向四周国家发出了邀请，然而他怎么都没想到，这其中竟会有拒绝他的人。而就在2分半前，在街上巡逻的萌王就发现前方的打闹，原来是拉米利斯想借此机会搬到魔物国。他在自己的迷宫里无聊到了极点，每天不是在造魔偶，就是在造魔偶的路上。而隔壁的魔物国反而应有尽有，但碍于之前已经被萌王拒绝过一次，所以3人正在苦恼此事。つまり、ここに小屋を建てようとして警備員に止められたと。それが邪魔だったからトレイニーさんに命じて眠らせてたのに、やってきた5部級に見つかったということかな。いや、そんなことないと思わないような感じ。お前なあ。笑死！与此同时的魔岛王朝也收到了魔物国的邀请，两人也没想到那个史莱姆竟然真的当上了魔王。然而阿尔梅西亚的关注点却不在这上面，只因前段时间从吉田那里订的甜点，发现最近的品质明显上升了。他也从中了解到是吉田改变了进货的原料。尽管阿尔梅西亚邀请他来当专属的糕点师，但还是被吉田拒绝了。况且吉田的店即将要搬到魔物国。あなた、あそこの国まで行って何をしていたの？さすがはシュラちゃんね。あの新作レシピまで完全に再現してるわよ。ではあのレシピというのは吉田氏の。あなたね、本当に切れ者なの？而对于魔物国的邀请，两人还是决定谨慎行事，毕竟很有可能被魔物国抓住自己的把柄，并且也不能保证不会出现暗杀皇帝的人。但埃尔梅西亚却表示你多虑了，像我们这种长生的种族，要考虑到长久的利益。如今南方的领地都被魔王密利姆支配，西方有西方诸国支配，北方有武装国家德瓦港，这就代表魔物国这个新国家将会成为这些国家的中转站。所以埃尔梅西亚就打算在魔物国修建两国之间的街道时，自己也协助施工，这样一来有利于后期关于过路费的交涉。魔王というのを差し引いてもとんでもない存在よね。英雄静江伊沢の弟子、グランドマスター結城神楽坂や聖騎士団長日向坂口も西側諸国では権力者だけれど魔王リムルには及ばないとなるということは参加しない手はないわね。另一边，萌王等人也在商量竞技场的事情。为了增加趣味性，他提出利用拉米利斯的力量打造地下迷宫，并让他本人经营地下城。生意好的话，每天能获得2枚金币。然而就在众人苦恼建造的地址时，拉米利斯表示自己可以利用能力将建筑搬到迷宫里。マジかよ。じゃあさ、囚人の皆さん以外の住居や火災道具とか諸々はお前の意志で迷宮内に移せるってことか？そうだよ、その通り。すごいな。ぶっちゃけ俺はお前に役立つ能力なんて皆無だと思っていたよ。そうじゃないのさ、この最強魔王と恐れられる私に向かって。まあまあ、怒るなよラミリスちゃん。それより他に何ができるのか教えてくれ。老笑容压抑了250年的魔素气息，在迷宫之中终于迎来了释放。这本该2年半年才能完成的庞大迷宫，在3兽士的帮助下，只用了不到1个月的时间。而这一切都得益于异世界魔力的存在，所有困难的操作全都可以通过强大的战力快速完成。这样一来，就能赶上开国大会了。而原本的难民所在全都被拉米利斯搬到了迷宫第1层。按照利姆路的想法，这个迷宫最好可以建造100层，毕竟只有层数多了，玩法才能变多。在告别拉米利斯后，来到了黑兵卫这里。在利姆路觉醒成魔王后，黑兵卫觉醒了神将职业，锻造的物品全都是稀有级往上的。只是这些道具都有自己特殊的属性，利姆路打算把这些道具放到迷宫保险之中，来激发探险者的热情。这一套漆黑的铠甲名叫怨灵铠，会无止境的吸收装备者的魔力。如果是个弱鸡穿戴的话，那会被吸干而死。这把剑名叫怨灵剑，是吸收周遭魔力转化为爆发力的剑，同样无法保证使用者的安全。这一套道具一般人那还真是不敢用。而利姆路委托黑兵卫锻造的传说级细剑也是成功了。这把剑为了能承受利姆路的魔力，不会这段更不会弯曲，是最高级别的杰作。而现在还不是这把剑的完全形态，在完全适应利姆路的魔力后，道声就会开动，并且达到传说级别。隔天一早，利姆路就带着倒霉龙来到迷宫外围。倒霉龙之所以这么听话，还是得益于利姆路的大忽悠属性，假借迷宫的名义让倒霉龙当第100层的统治之王。
借此守护拉米利斯的精灵之村。而前往迷宫还可以把你压抑多年的魔素给释放出来。听到此话的倒霉龙已经幻想出了在迷宫当王者的幻想。よくぞ来た。歓迎するぞ虫けれども、暴風竜からは何人たりとも逃げられねえぞ。よくぞ我に声をかけたな、リムルよ。それこそまさしく我にしかできぬ大役だぞ。就这样，不聪明的倒霉龙就这么被骗了，并且倒霉龙的魔素量一旦释放，就会在转眼间产生无穷无尽的魔物。这样一来，都是我去抓了。一转眼，众人就来到了倒霉龙的房间。该说不说，和当初封印暴风龙的地方不能说是一模一样的，只能说是毫无区别。但是还好，拉米利斯可以随意改变迷宫的构造。在经过利姆路的意念王显现后，拉米利斯也是成功的复刻了出来。不仅如此，还有专为人形暴风龙准备的漫画房间，实在是太完美了，看得我都眼馋。经过2天半后，百层迷宫的建造终于是完成了，并且在这里还可以随便改造迷宫的内部结构。那些冒险者肯定会狠狠地感谢己。而作为救济措施，在每隔10层的地方会设置记录仪，只要冒险者曾经抵达过这个地点，下层就可以重新在这里继续。相信童老爷知道后一定会想通，反正大概就是和闯塔游戏的设计差不多。就算冒险者死了，也可以因为拉米利斯的存在不会被消灭。这个复生手环是一次性道具，冒险者想买的话，大概也就花250金币吧。而这个复生手环的试验也被拉米利斯用贝雷塔给试验过，完全没问题。事情到这差不多，该轮到暴风龙了。画面一转，众人就回到了暴风龙的宫殿。暴风龙在经过猥琐的发言过后，魔素也开始向着整座地下城进发，不出2分半钟应该就能覆盖整座迷宫。而看着如此庞大魔力，如果把铁矿石放到这里，说不定会直接质变成魔钢石。在倒霉龙释放完后，利姆路决定把贝雷塔的所有权交给拉米利斯，毕竟相比现在的利姆路，还是拉米利斯更需要。在转移完所有权后，众人决定把迷宫设置点陷阱，比如从4面8方飞来的图鉴，还有必不可少的地洞陷阱，还有不停转圈圈的旋转地图，一脚踩下去就会陷入异常状态的沼泽。再比如隐秘的钢丝，只要没注意的走过去的话，就会人头分家。但是这些还是满足不了利姆路，最好是能赋予不同的地形效果，会喷发火山的火焰层，绝对零度的冰冻层，以及天降灾祸的暴风层。但是拉米利斯没办法维持这么庞大的魔力消耗。就在利姆路妥协的时候，后方突然传来了密令女的声音：ファイアドラゴンやアイスドラゴンを捕獲して連れてくればいいのだ。なんなら私が捕まえてこようか。ミリムなんでここにいるの？